1408号房，听说没有人能活着走出这间酒店。从开业到现在，一共死了56个人，谁也不知道房间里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为了防止悲剧继续发生，酒店永远关闭了这间房。可偏偏有一个不怕死的作家，专门写恐怖小说。他去过全国各地的鬼屋，从来不信邪。于是来到这家酒店，前台妹子听说他要住1408号房，便立即找来酒店的经理。经理笑着说道：“已经帮他升级了总统套房，但文熙坚持要住1408。”经理把他叫进了办公室，很严肃地跟文熙说：“千万别不信邪，不要住这间房。”但文熙始终坚信这个世界根本就没有鬼，一切都是你们酒店编出来的鬼故事。经理没有说话，只是拿出一本厚厚的笔记本，上面记载了至今为止入住1408的所有受害者，每个人的死法都各不相同，有割腕的，有上吊的，还有跳楼的，总之没有一个人活着走出来。但看完这些之后，文熙不但没有害怕，反而对1408充满了好奇心，说今晚必须入住这间房。经理看到他态度如此的坚决，最终还是答应了下来。拿到钥匙之后，两人走进了电梯。文熙询问经理，那间房是不是很久没有打扫了？经理说，每个月都会简单的打扫3次，但是每次打扫时他们都会小心翼翼，必须有3个人一起，门必须打开，一个人守在门口防止门关闭，另外2个则进屋打扫，而且时间不会超过10分钟。可即使是这样，悲剧还是发生了。一个女工不小心把自己关在了卫生间里，虽然时间不长，但是出来的时候却失去了双眼。两人聊着聊着就到了14楼，但经理只送他到这里，眼神坚定的再次恳求文熙不要进去，这显然是阻挡不了他的决心。文熙一边走一边翻看着手里的笔记本，里面的受害者一个比一个惨，他越看越入迷。可当他停下脚步，却发现自己又回到了电梯口，他一脸疑惑，好像有什么力量在阻止他进入1408，但他并没有在意，而是关上手中的书，全神贯注地朝1408走去。他先是敲了敲门，然后把钥匙插进去，缓缓地打开房门，只见里面乌漆嘛黑。他接着打开灯，环顾四周，里面一切正常。文熙轻蔑一笑，关上门后，他开始巡视房间的各个地方，一边看一边用录音机记录。这不就是一间普通的房间吗？没有看见任何恐怖的东西，就是柜子有点老土，地毯的角落里有一块污渍，墙上的画有一点点诡异。他打开窗户，外面的街景也一切正常。可就在这时，身后的收音机突然响了起来，这可把他吓坏了。他看向床上，刚刚自己躺过的床居然整理好了。文熙拿起一颗糖放进嘴里，觉得是有人在故意搞事情，于是到处寻找。在卫生间里，明明已经使用过的纸却变成了一卷新的。文熙不以为然，继续拿着录音机记录着自己的经历。他一边记录，一边寻找搞事的人。这时身后的柜子引起了他的注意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只是感觉有点热。他查看墙上的空调，觉得是空调坏了，于是给前台拨打电话，叫他们派一个维修工上来。前台答应了。在等待的过程中，文熙越发的觉得这个房间有点东西。他关上灯，用荧光棒到处照，整个房间竟然真的到处都是血迹。他打开灯，刚把荧光棒放进包里，一转身发现墙上的油画居然歪了。他走上前把油画摆正，然后安慰自己一定是幻觉。突然一阵敲门声响起，是维修工来了。他打开门，可维修工说什么都不愿意进来，他叫文熙自己修，自己在外面教他。一顿操作之后，空调果然修好了，可还没来得及道谢，维修工已经光速离开。